今天想来跟大家继续聊聊俄乌战争的话题，只不过可能今天视角不一样。但是在讲俄乌战争之前呢，我想先说说我们普通人吧。就是最近这2、3年来哈，我身边很多朋友都在感叹就业难、创业难。我不知道大家最近这2、3年是啥感受，反正我直播间的老粉应该知道啊，我在这1年多之前创业，对吧？最后也是亏个底掉，所以最近我也懒得折腾了。哎呀，就说回正题吧。最近我私信里面有很多那种逆天的俄友啊，又高潮了，说什么啊，安九，你之前不是说那个俄罗斯必败吗？啊，那个现在我们和俄罗斯签了联合声明了，军事结盟了啊，共进退，一起对抗那个美西方，你打不打脸吧？你这个罕见145050万。然后当时我心想，我说这哪门子亚空间的军事结盟呢？然后我又特意去把那个声明呢，我看了不下3、4遍，我恨不得每个字儿那个字缝啊都去给它掰开。我也没瞅见有军事同盟这几个字啊，反而和之前哈，只要涉及到那个中俄联合声明的一样的，一上来开头就是3不原则啊，听好了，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我不知道这些俄友是不识字，还是说9年义务教育他们是漏网之鱼，或者说非要这种选择性的失明。那我都笼统的当你们都有以上的这种情况吧，那我来通俗的跟你们讲一讲这个一上来的首当其冲的3不原则，好吧？那什么叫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你就从字面意义哈，字面去理解。但凡你有点正常人常识的，都应该能看得懂吧？也就是说，中俄双方不结盟的关系啊，但是彼此也不会对抗，也不会为了彼此去针对第三方。就是说，俄不会为了中去针对第三方啊而采取这种针对措施，同样，中也不会为了俄去对第三国或者说第三方采取这种针对行动，明白吗？啊，为什么呢？因为中俄都是大国啊，在这里我说个我个人的看法吧。啊，当然看视频的各位你们不需要认同啊，包括俄友啊，我说一下我自己的看法。如果说大家你们看的历史足够多，你们会发现，历史上任何时期真正意义上的大国，或者说一个成熟的大国，是没有多少真正意义上的互相平等的盟友啊，听清楚了，而是什么呢？而是名义上的盟友啊，很多时候要么是在各个时代中的这种，就是这种所谓的盟友，要么你是各个时代中大国的小弟，或者更进一步说是各个时代中大国的工具啊，他总要分个大小王，明白吗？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欧洲历史上拿破仑时代的法国纵横欧洲大陆的时候，表面上欧洲当时有不少国家也曾是当时法国短暂的盟友，但实际上他们大多数哈，要么是法国的附庸国，要么是趋于当时法国强大的武力威慑，就是那种短暂的盟友吧。但实际上你们应该懂吧？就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当时的荷兰那个巴达维亚共和国，比如说巴伐利亚那一系列国家嘛，包括意大利王国，包括当时的荷兰王国、萨丁王国和瑞士联邦，好像包括当时的西班牙等等这些国家。那可能有人说，哎呀，安九，你那个说的是欧洲，你咋不说亚洲呢？行，那我就举一个近代亚洲的例子，比如说日俄战争之前的英国跟日本的英日同盟，对吧？英国和日本当时表面上看是盟友，但实际上这个盟友关系中的英国和日本的这个国际地位是不对等的。日本实际上是成了当时英国在远东牵制打击那个时候沙俄的就是说英国的一个工具。而当时的日本，因为它是一个小国，它没有崛起，它必须要在世界上找世界大哥，要找大哥的，懂不懂？也就是说，它跟英国本质上它只是相互利用。当时，就像我说的，必须是要分大小王的。
那说到这一点，我先阐明我个人的观点哈。我再说一遍，任何时期，一个国力强大且成熟的大国啊，在某一个时段啊，或者说你在全世界有影响力的这种大国，都不会把自己的国家的未来寄托在另一个国家的身上，美其名曰盟友。相反啊，只有在相对一段时间里面，国力弱且不成熟的国家才会急于的去找一个强有力的盟友，或者说比自己更强大的这种大哥啊。在这里，为了方便大家能理解，我就用我们自己国家的历史来举例子吧。比如说，当年我们新中国刚成立的时候，我们经历了近代近100年的战乱和那个动荡啊，我们被列强欺负，然后我们刚建国，当时百废待兴，新中国刚开始的时候工业底子差，但是当时我们周围强敌环视，现实是不会跟你讲道理的，现实是不会因为你可怜，所以别人就会惯着你。相反，我们那个时候虽然国土面积大，但我们的国力是很弱的，国家刚成立也不成熟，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必须在国际上找一个大哥，也就是1950年。我们跟当时的苏联签了中苏友好同盟互助条约，你们可以去查啊，1950年签了这个条约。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尊称苏联为老大哥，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天真的以为我们和老大哥地位是平等的，但就像我说的，对吧？你这种军事结盟，他总要分个大小王，现实是不会惯着你的，现实是残酷的。就像我前面也提到了，如果大家看的历史足够多，你会发现，历史上任何时期，真正意义上的大国是没有真正意义上平等的这种盟友的，而名义上的这种盟友，很多时候都是各个时期中，要么你是其他大国的小弟，或者说更进一步，要么你是各个时代中这种大国的工具。所以说到这个，那我请问大家，当时的中苏友好同盟互助条约里面，中国和苏联谁是大哥，谁是小弟？或者说谁是这个条约中另一方的工具？那这个东西我不方便表达了，大家自己去思考吧。所以这才是为什么就那个时候本来我们是以老大哥为标榜，我们以平等的这个心态跟对方相处，结果我们换来了什么啊？结果人家想把我们变成他们苏联的附庸国啊，要把我们全盘输化，所以这个是对于我们来讲是坚决不行的。所以我们后来在53年左右，我们有形成了一套我们自己对外的外交的这个政策，然后在1955年的万隆会议的时候，你猜我们的周总理为什么会在当时的万隆会议上提出和平共处5项基本原则？或者我换一种说法，是什么样的经历让我们当时把这个后来5项基本原则作为我们国家的基本方针，一直坚持了很多年，直到今天？各位，你们自己想想原因啊！如果你不明白这里面的原因的，你们可以去看我上一个视频啊，或者我最近发的一个视频吧，就是讲历史上苏联和我们国家的一些历史。我给大家科普一下5项基本原则的大致内容吧，就是说和平共处5项基本原则，它包括互相尊重领土主权、互不侵犯、互不干涉内政、平等互惠及和平共处这5项基本原则，对吧？然后我还是那句话，是什么样的经历让当时的我们有了5项基本原则？这是多么痛的领悟啊！你自己想不明白的，你好好去研究一下那段时间的历史啊。然后我回到我之前的话题，任何一个时间或者说时代里面，一个成熟且有影响力的地区大国都不会去和任何国家成为盟友，明白吗？啊，这种情况只有在一个国家国力弱小，或者说这个国家刚成立不成熟的时候，才会有这样的行为。为了方便大家能理解哈，我前面也举了例子，那我现在继续举例子。我们就拿当今世界的日本和韩国来说，那日本和韩国现在是不是美国的盟友？是不是？如果偶尔说不是，那我或者说有人抬杠说不是，那我问你们，他们和现在的美国有没有安保协议？有吧？那如果有，那我请问，他们拿美国当什么？日本和韩国
拿不拿美国当盟友，就是他们拿不拿美国当盟友，我不知道啊。但是对于美国来讲，我绝对敢说，美国从来没把日本和韩国当盟友，更多的时候只是拿他们当工具。就像我说的，这种军事同盟里面，永远都是分大小王，明白吗？也就是说，在这个结构里面，美国永远是老大，然后日本、韩国永远都是小弟或者说工具，或者说都是美国都承认日本和韩国是盟友的时候，只有一个时候，就是每年到时候了，日本和韩国要按时变成美国的提款机，要给这个军事同盟给美国缴纳那个军费的时候，按那个安保协议，美国要找日本、韩国要钱要军费的时候，才在那个时候口头上说一说啊，他们是美国的盟友。如果说偶有不服，你说我瞎说的啊，那我现在就发出灵魂拷问：你说那个日本和韩国它有独立的军事主权吗？那如果你说它有，那我问一下啊，当初大概是10年前吧，那个延坪岛就是那个朝军光之国朝军炮击延坪岛的时候，韩军为什么要请示美军呢？那日本我就更不说了，日本它主权都不独立，他那个还有驻日美军的啊，所以你跟我还谈什么军事？哎，算了，都不说了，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再一个，如果一段时间，或者说一个时代中的区域大国，在开始找强大的这种盟友结盟的时候，那说明这个大国已经开始在步入衰退了。然后我说到这儿，俄友先别急着抬杠。我举个例子，欧洲历史上英法是不是旧殖民时代的大国，对吧？英法在他们最厉害的时候，甚至他们两个人不是他们两国之间甚至打了近100年的战争，对不对？那个时代他们经过之后，然后他们开始彼此，就是他们最强大的那个时代过后，然后他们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结盟的？是不是在1战、2战的时候？那英法都在开始结盟了，那之后呢？那是不是英法在那之后属于他们的大国时代，就旧殖民时代嘛，就结束了？是不是？是还是不是？啊？那通俗的讲，英法的殖民时代是不是被1战、2战之后就彻底终结了？旧殖民体系就被美苏给瓦解了，给肢解了。那同样，美国在1战、2战刚开始崛起的时候，那个时候美国它是逐渐从一个不成熟的国家逐渐走向强大并走向成熟，对不对？那美国在1战、2战，它一上来它就开始找盟友吗？并不是吧？而美国干的是什么？美国在1战、2战一上来干的都是孤立、光荣孤立，然后两头卖东西，欧洲也卖，亚洲也卖，全世界都卖，对吧？不管是1战还是2战，然后向英法做生意，也跟日本做生意。我们历史课本把当时的美国称为孤立主义，所以我也用了孤立主义。然后我就想问一问大家，那美国当时的这种两头做生意，我不去讲这个过程，我只谈美国最后他这个两头做生意的结果，是不是让当时的美国崛起了？反而当时一开始1战、2战一开始就还没开战就开始找强力盟友的，天天搁那叫嚣下场开战的英法，对吧？最后那个结果，英法是不是退出了世界一流国家？然后当时的世界中心是不是从欧洲，就欧洲从世界中心一下子变成，他以前欧洲是世界中心，结果1战、2战一打完，欧洲变成世界中心美国的小弟了。然后当时的世界中心那个英国伦敦，对吧？就是世界的金融中心呢，从英国的伦敦1战、2战之后就变成了美国的纽约了。那同样的，1战之前或者2战之前，欧洲的黄金，1战、2战之前欧洲的黄金，随着1战、2战结束之后都被运到了美国，对吧？那这些黄金是怎么一个过程被运过去的？就是美国两头卖东西，然后美国有了这些黄金，才有了把握和十足的底气实施布林顿森林体系，这是美国开始成为新世界老大，并掌控新世界的开始。
美元那个时候开始绑定黄金金本位，所以那个时候的美元被称为美金，明白吗？我以上说的对不对？这也是为什么我作为一个中国人来讲，我会在2002年2月7号的直播中，也就俄乌战争还没开始的时候，我就已经在我的直播中那段时间，我不停的讲，不止一次的提到，我说今天的中国应该学一战、二战时期的美国，你要注意一点，那个时候俄乌战争还没开始，就是还没有大规模的开始2年前的2月7号左右，其实我在21年年底就开始这么讲了，那段时间都有直播回放的，你们可以去找直播回放，对吧？当时我的意见就是，中国应该学一战、二战时期的美国，不站队，也不站队任何国家、任何人，两边都不得罪，两边不停的开始卖东西。而为什么我那个时候那个时间节点，我特别要去大讲特讲1929年那场开始于美国的世界金融危机呢？而在22年2月7号我讲完之后的十几天，也就是22年2月24号，俄罗斯军队开始大规模越过那个乌克兰边境进攻乌克兰，俄乌战争大规模爆发。而为什么我今天又特意重提这个事儿？我就是想说，我的观点还是和2年前一样，我不站队双方，就是说，就我的建议是不站队双方任何一边，但和两边都要做生意卖东西。这也是我就是或者这么说吧，我觉得我们国家这次那个联合声明里面主要的内容，通俗来讲就是就像那个联合声明说的那样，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然后呢，我要做生意赚钱，卖东西赚钱，反正都可以，但是前提是你别绑架我，你也别想拉我下场去帮你打仗，但同时我也不屈服于任何外力的这种淫威然后反对以任何形式冻结他国财产，对吧？绝对有这样的内容。我记得好像这个联合声明里面有这样的内容吧，但具体这个话是说给谁听的反正我相信大家都懂。然后呢，这个中俄联合声明，我个人的看法我就讲完了。然后关于这场战争我还是之前那个观点，就俄乌战争这场战争而言，俄罗斯赌上了自己的国运去打的这一场战争是必败的。我还是那句话，俄罗斯必败，具体原因我就不解释了。我之前有视频详细讲过，自己去翻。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大概就是这样吧。我下次想到什么，咱下次再说Race by。